Hello， 欢迎来到志高的收藏，我是橘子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的是 BWFC SMSP 的超视悟空一般色与 2D 配色。这次的外盒设计一样是以黑白来做区分，而内容物方面，两款都不是使用炮壳来包装，上下半身与尾巴需要另外组装。这次的悟空不需底座也能站立。这两款分别为 Amusement 一番赏的 A 赏与 D 赏。整体的高度约为27公分，过去也曾经出过一款站姿的 SMSP 超视悟空等等，我们也会来做比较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到一般配色版的超视悟空，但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龙珠超的关系，大家开始逐渐淡忘 GT 版本的龙珠。这次的 SMSP 悟空的讨论度并不高，而在动作方面也有别于以往只有站姿的大比例版本。在上半身看起来很有张力，面相也算是很还原悟空的样子，加上胸口的阴影在这里做得非常的深，真的是很醒目。不过近期的万代商品都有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塑胶光泽感看起来比过去还要严重许多。这次的悟空在身上的红色毛皮与头发也不例外，而且接缝也有明显看似一焦的色差，而在下半身的部分则是比较单调了一点。接下来我们与前一款站姿的 SMSP 悟空来做比较，可以发现在毛发的地方 BWFC 的版本做得比较粗犷显眼，而站姿版的毛皮看起来就比较细致。另外在裤子方面 BWFC 的悟空则是偏土黄色。最后我们与几款超视悟空的头雕来做比较，不知道大家这里觉得哪一款最还原呢？我自己是觉得以前做工良好的 C 罗 EX 超视悟空放到现在来看，面相的还原度似乎有点抱歉。果然时代还是在进步的。接下来就是 2D 配色的悟空了。近期的海外限定 2D 版其实到货量都很足够，除了台湾刚到货的前几天会小涨以外，基本上后续的价格都算稳定，价钱约落在2000出头。这款悟空第一眼看上去的感觉真的非常显眼，颜色的使用也很饱和，但这次 2D 色在刚发售的时候就被许多人诟病说 2D 的色块用色太少。不过整体看起来也确实如此，因为在过去 2D 配色常常会在单一色系上使用3种不同的颜色来表现，或是利用2种深浅的颜色再加上一点白色的高光，但这款 2D 超视悟空却只有在塑胶成型色上面再上一层浅色系高光色而已，真的单调许多。而且裤子的上色相当粗糙，尤其是颜色的边界有模糊不清的问题。不过在面相的光影表现，我觉得这款掌握的还蛮不错的，与一般色相比，看起来更加的还原出动画里的神韵，也更为的立体。综合来说，我个人是比较喜欢一般配色版的悟空。不过 2D 色的特殊外形，整套收集下来也是很壮观的。那今天我们 BWSC SMSP 的超视悟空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最后也别忘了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哟。那我们下次见。